再见，阴朋两将不相仇恩连二弟，青衫狂客笑寒酸。胡国做褒山河，无奈还开浮沉位置。再一旁稍后。知道。臣已将儿子带到台前，为是报耶借身谨见奉儿，似乎有些不便。卿家你言之有理，哀家就委任他为执戟侍郎，自公论赏，未知卿家你可有戏言？不敢不敢，谢公子。公主的爱才若渴，未曾开口，封定你先。曾有名封作执戟郎，等候时机好发展。武空未能输热血，仰天狂笑半场癫。不如长甲归来赴，引抗哥哥谈判。公主恩良，殊非浅。
手抱清风从虎龙，愿凭剑甲化琴马儿。剑笑弹音系风云那边，踏破难系还一山川，热血贵能系无可浅，无可浅系无。孩儿，不知进退，更不识天外有天啊！此际国家要用人之际，哀家都不拘小节，就委任他为参篇将吧。谢公主，公主不以为罪，反为作揖你为参篇。将啊，去快随为父往那面牌班侍候。南袍玉带缠腰缠，为国为民张身显。阿哥，真系恭喜你啦！贤弟。小小一个参篇将之职，贤弟你又何足言喜呀？叱咤数星系，笑笑言，笑笑言的系河山边，河山边系。画扇端，望啊托付，喜陶然，堪笑如人坦龙拳。有招言之明，而无立事之意。上公主高举罪英台上，前呼后拥，极尽人主威权，熟悉未解趋势无势吧。倘有奇才异士，焉能一官半职，便足机心。不才如青云，也晓归来长甲。若有饱学之事，宁不奋言忽就路正归边。看来是哀家之才。
终身之才，是不才来错啊。